跟我讨论了之后，我讲有2个意见啊。第一个是，大部分的创业机构都是盈利组织啊，因为教师、员工、讲课啊，包括教学地址都需要花钱，所以他要靠收费来维持运转。但是，一旦收费之后，这里就有2个最大的问题。第一个是没法筛选学员，因为人家交了钱，你就得让人家来啊。但是我们清楚，创业者是选出来的，不是培养出来的。首先，他要具备创业者的天分，才能叫创业者。所以我们首先是要选，而不是要钱。那么第2个问题就是，当你一旦收了钱以后，你就没有办法请那些企业家来讲课啊，因为那些企业家大咖都很忙，所以你给我2万块钱、5万块钱讲课费，你过来给我讲一堂课，这是不可能的，他太忙了啊。那你就得讲师讲课，那些花2万块钱一堂课的讲师，他自己也没赚过钱，他要能赚钱，他就不挣2万块钱来讲课费了。那么就是大部分的创业就是培训机构都是讲师团比较多。那最后说3流的学员加上这学者型的讲师凑到一起，实际课程上完了，也大家只是一个这个认识人的平台，而不是真正的创业机构啊。所以这个问题呢，这是我回来办青创团的这个第一个考虑的问题，就是首先第一个要免费和公益，就是我每年固定的拿出一笔钱来支持这些青年创业团的所有的经费和活动经费啊。第2个，因为我是公益和免费的，我就可以张嘴请我周围的这些大哥来给同学们讲课啊。当然我也讲课，但是我周围的朋友和大哥都讲课，而这些大哥都是在国内顶级的大佬，都是有影响力的大佬。那么这些影响力的大佬，如果你跟他说大哥，我这有一个这个培训班啊，一年收多少钱，我说大哥你能不能来给讲课？大哥说滚一边儿，你开玩笑，我哪有时间啊？但是我说我是公益的，我的学员多优秀啊，都是创业里头最顶级的、最优秀的学苗，而且我把他们的几个业绩和历史业绩和他们在视频中的表现给他们看，他看完就激动了，说哎，老郭，我去给他们讲课啊。所以就造成了我们很多的讲师啊、大佬啊，有的是开着自己的私人飞机来的，有的是从美国飞过来给大家上一堂课啊，有的是从日本啊，日本的开10几家连锁5星级酒店的老板从日本飞过来给学员上课，有从北京飞过来，有从上海飞过来啊，都是各种一线的大佬，很多是在全国全世界有影响的大佬来上课，而最重要就只给这50个人上课，所以大家可见他的影响力有多大。那么优秀的讲师和优秀的企业家来给他们上课，这些是有长时间的实操性的，本身他们是在战场上一刀一刀砍出来的将军，而不是理论家，不是足球评论员，所以他们的切身对市场的感受和创业经历历练出来的感悟，对学员是震撼的啊。那么每一次学习之后，我们还会请我们的优秀学员再去这些大佬的公司去考察学习，切身体会这些大佬的成长历程，然后成为他们的私人的这个学员啊。但是首先是评选出来的10家学员才可以有这样的条件啊。那么跟他们进行私人互动，小范围的座谈和交流啊。那么这种言传身教对他的感受是非常的重要啊，非常重要啊，有效果啊。好，所以我们的青创团呢，学员的苗子就越来越好啊。那么这个青创团还有一种就是关于如何选学员这一个说法，是我如何思考的啊。而选学员这个思考源自于一次我在悉尼参加过一次墨尔本组织的国际赛马节啊。我们大家都知道，悉尼每一次的全世界的国际赛马节都在墨尔本啊。那一年我参加了之后，坐在我旁边的啊就是国际赛马节的主席啊，赛马协会的主席。那么那个老头呢，大概有80多岁。那天他就搁旁边告诉我说，今天呢比赛这几匹马你都买哪几匹？这几匹马呀很有可能今年能跑出成绩来。我第一次买马，我就按照他的说法
买了他说的那3匹，果然有一个中了第1名，有一个中了第3名当时我买的很少，每个才买了$100当时我知道这老头这么神应该多买点但是后来发现真的是很神，果然3匹马2匹中奖。我说这老头这么厉害，太厉害了。老头又告诉我说，那个后天呢有国际拍马节，就是拍卖马都是种马，都是非常优秀的良驹。他说你去，我告诉你哪几匹马很好，然后你去，只要不超过50万澳币，你可以买回来以后呢，到我那个驯马基地就是国际驯马基地去养，那么很多马会成为冠军。比如说他又给我看了他的册子，还有一本册子，他说你看去年的冠军马就是我的马，今年这个冠军马是不是我的马还没最终出成绩，但是有2匹我已经跑出非常好的成绩，可能性也有。大前年的季军马也是我的马，我在历史上我获得的冠军马一共有4次。我说那你太厉害了，我说你怎么这么厉害呢？他说我是养马世家，祖辈都养马的。他说你去拍那2匹马，拍完了到时候你去我的养马基地来，我给你养，给你培训。我说好。那么第3天我就参加了国际拍马节。到了拍马节的时候，我发现现场上有几百匹良马那么哪一匹马呢在场地中间遛都不超过5分钟然后大家开始喊价。我按照老头的给我的指导，所以我就开始拍他说的那2匹马那么一开始5万一起拍5万、10万、15万、20万每个人老外大家都是只加5万我一直观察，到了30万的时候，我发现还有人举牌35万，所以我就一看，那么这不行，再不出手不行了，所以我就举牌40万。后面的人好多人不说话了，一会儿人喊45万，我这一看45万还封不住，我干脆给他跳2格，我一气就喊了一嗓子，我说55万，一连跳2格。这时候全场鸦雀无声，我想差不多了，因为55万，老头说了，这匹马只要不超过50万，你就可以买。我一气叫价55万，我想这时候应该压得住了。尤其这时候老外全回过头来看我说，哎呦，Chinese，因为老外拍卖最怕 Chinese， 因为 Chinese 是最敢举牌的但是还没过3秒钟，从远处又飘出来一个声音60万又一个 Chinese 开始喊价。那么这个时候这匹马又开始继续往上跳价一直跳到了80万。但是我最后还是左手摁住了右手，说不再举牌了我相信我说我心中的价格绝不超过60万，80万好像一匹1岁的马有点贵了那么回来以后，我就去那个老头，我说我去驯马基地去看一下这些马到底是怎么养的到了驯马基地，我突然发现在驯马基地有100多匹这样的良种马都是经过这么高价拍卖过来的我一看，我说那我把这匹马领回来，在你这100匹马里头，那这个获奖的概率有多少吧？他说1%到5%，就是有1到5的马会获奖，其他的马就不能获奖。那我说那跑不出成绩了以后，这匹马值多少钱呢？他说大概值1到5万块钱，就是给别人骑乘，就是1到5万澳币就给别人做骑乘马了，就没有价值了。我说哎呦，那就是说你有90%的马最后会变成普通马，毫无价值。他说是，他说那钱就白花了。他说那我说这个概率也太低了。他说不低，他说我这个马驯马基地已经是全世界驯马基地里头获奖和获得冠军马的概率是最高的了。我说为什么你能这么高呢？他说原因2点，第一个是我是养马世家，我大体上能够看清楚这匹马的优劣虽然大家都看血统，但是我看的也不仅仅是血统。他说第二个，他说我最好的马会请全世界最好的驯马师去训它，因为一匹好马给一个3等的驯马师也会训成4等马和3等马，就把这匹马搞废了。所以我是请全世界最好的驯马师。那么尤其是第3点尤为重要，我是国际赛马会的主席
那么别人的马要经过市区县国家一步一步参加奥运会比赛，而我的马可以直接参加全国比赛，然后直接进入奥运会，我可以跳格，这就是我的优势。所以别人的马跑到4、5岁的时候才有机会参加奥运会，而我呢3岁半开始就可以参加奥运会。那么这对马的一生的生命中非常的重要。我说我这一听一下子就明白了。我说这跟我办青创团的道理不是一样吗？首先第一个，最好的赛马是选出来的，不是培养出来的，选比培养更重要。可见血统天分更重要。所以我在每一次我们优秀学员选举的时候，这是我非常的重视。所以我们每一期学员报名的时候大概有1800号人，但是经过面试、经过笔试之后还有100-200人，100-200人之后还要经过面试，最后选50人，然后在50人里头再经过4天到5天的培训，最后大家再评选，只能选出10个人每一期学员里头只能选出10个人，而这10个人里头，我还会组织他们带他们这10个人，包括往届的10家学员出去游学，去考察各地项目，那么把他们关在我那大房车里，一起进行7天的互动，以此来再一次的感受哪些人才是真正的具备企业家特质的人，而这些人的标准都是我按照我周围这些大哥的标准来进行评定的。首先我自己是一个创业者，我周围的大哥也都是在中国有影响的企业家，那么他们身上的这些特质，这么多年我的观察，我发现了他们身上的几个共性的特点，而这几个共性特点都是与生俱来的，所以我在选择这些学员的时候，都是按照他们的标准来进行选择的所以你看这样的宝贝优秀学员，我现在大概有多少有60多个了，60多个这类标准的、这类品质的优秀学员。我们青创团现在有700-800号人吧，在2个群里，但是具备这种特质的人有大概60多个人你说我这4年是不是最有价值的事？我收到了60多个最优秀的宝贝好了，那么这些人品质优秀、能力优秀、天分好，是不是就能成为优秀的创业者呢？还不够。比如说时机的把握而这一切呢，20岁的人他们自己不知道，就像一个1岁的马，他也不知道自己会成为未来的冠军马因为他们在草原上最早的时候，他们的动作也是非常多虽然跑得好、跑得快，但是他们会打圈乱跑，会没有节奏的乱跑。那么这个时候教练的作用就非常的重要，就是导师的作用非常重要。那么我们会跟他们共同来分析未来的趋势，而这种趋势是我们这些经历过几十年的创业者感知出来的不是在书本里教出来的。我们会一起讨论趋势。那么第二个会讨论他们在所有创造过程中所可能遇到的困境和问题这个也是我们年轻人所不知道的。这就像一个登山的人，一个登过喜马拉雅山的人，他知道在这个整个这一条路上，哪几个位置会出现险峻的地方，哪几个地点有坑，哪几个地方会死人，哪条路会捷径那这个时候就是导师的引导那这一切工作我都会在持续不断的交往过程中即时的跟他们去进行讨论那么就让他们有认知的东西会大胆的前行，当没有认知的东西我会及时的提醒避免他在那个时间段踩那个坑这个是第二个有较价的。第3个更加重要的是学员之间的优秀我常强调的是3分老师7分同学，最重要的大家的相互学习是同学之间的学习。比如说我们优秀的青创团学员，他们是会经常的互动和交流，虽然他们在不同的不同的时间段参加了青创团，彼此都不认识，但是只要一强调说一讲我是10家学员，那么大家都知道你已经被认定了是优秀的创业者，那么大家很容易都接受对方，然后大家一起学习、考察、交流和经常性互动，好多人相互成了合伙人这些是非常的有价值的
同学之间相互所遇到的困难和问题和解决方案，都是彼此之间正在遇到和即将发生的问题。可见这个互动性是非常有价值的啊。好，所以这是他们之间的差。好，那我们也知道，1年种草啊，10年种树，任何东西你要不是经过10年的不断的打磨，都不会结果实。应该说我们在国内啊，培训机构非常多啊，但都是挣钱的啊。那么讲师也大部分都是那些这些理论型或者是学者型的啊。那么大家目的就是上课，上完课大家解散，你交完学费，我的任务完成啊。那我们这个完全不同。首先你上来课只是开始啊，上完课只是开始，上完课之后，那些评选出来的优秀的学员，他们可以不定期的来山上进行互动交流，把每一段时间遇到的问题，然后大家一起进行讨论，好，那么这个就是价值了，就是在我们用10年或者是更长的时间来陪伴他们成长，这个才有价值。